辣新闻一五二一五二辣新闻，欢迎你收看今天8月16号的辣新闻，我是节目主持人周玉蔻。在中美关系呢持续紧张之际，中共当局下不了台，今天呢恼羞成怒，突然公布了所谓的台独顽固分子。其中让人很惊讶的是，柯建铭总召现在才列入台独顽固分子，而其中的一个在立法院副院长任内，其实他比较超越意识形态跟党派的现任的民进党的台中市长候选人蔡其昌，居然呢也被列入台独分子。今天呢他在一个群组回应大家的询问的时候说，觉得非常的荣耀，而萧美琴当然必须这个视为眼中钉了。可是呢也让我们回忆起在裴洛西呢访问台湾呢的过程当中呢，萧美琴接受美国各大电视新闻台呢他们的政论节目访问的时候的优秀表现。台湾是一个独立的国家，在这一批的所谓惩罚的过程里面，每一个人的高度都跟裴洛西一样了。中共还有哪些让他们根本就已经觉得面上无光的事呢？那就是裴洛西访问的这个恐吓战不成功之后的一个飞弹演习，也没让台湾人却步。之后美国的国会议员访问团刚刚来了，刚刚走了一个参议员重要的领袖级的团体之外呢，这个月底连美国的国务院高层也证实继续有美国的议员会来到台湾。在这一波的中美台关系的演变当中呢，屈居下风的中共会疯狂吗？看起来他们没有疯狂的实力耶。我们要跟各位进行非常深入的讨论，同时呢也看到了在中国他们的颠三倒四的情况之下呢，在台湾的没有理念信仰没有原则的中国国民党人呢也跟着在那里翻跟斗。其中最奇怪的而且呢令各界觉得最悲愤的是自称蒋家后代的蒋万安，他的对于夏立言的访问中国，一开始居然拿这件事情来批判他的市长的竞选的对手陈时中。蒋万安一看苗头不对，今天呢居然改口说中共解放军宣布在台海周边演军演，蒋办乐见访团促进台美对话，但是谴责中共军演无助两岸和平。蒋办强烈呼吁夏立言在路行程要公开透明，及时揭露。更尴尬的是夏立言现在好像人质一样的因为要隔离被关在厦门呢。中国国民党更难堪的是他上个礼拜五还被中央电视台的政论节目里面给痛骂了一顿。这样的情况之下，中国国民党还不能觉醒吗？此外柯文哲是不是因为他的黄珊珊以及民众党的选情在陈时中呢出马以来席卷了各个的网络的声量以及媒体界的讨论，压制的他已经喘不过气来了，开始发飙了。昨天在市议会里面他跟解书培吵架，也跟许淑华吵架。问题是他有理吗？他的爱将蔡碧如涉嫌抄袭是真实的有证据的黑白对比之下不可否认的事实啊。更别讲他对财团之子的那个没有膝盖的放水进入市政府实习的这种做法，让人想起来他上任之后就开始跟财团之间呢非常暧昧不清不楚的关系。我们今天也要跟大家来讨论。当然南投县的候选人国民党的许淑华，他的论文抄袭一旦被比对出来，一旦被审判结果出炉，他是不是就要宣布退选？可是看起来这个逢甲大学似乎是要秘密的来处理。台湾大学今天呢好像是处死刑一样的宣称他们呢革职了陈明通，这个后面又有什么样的意图呢？我们也跟各位进行讨论。不过最重要的是国民党有一位南投县的议长，他可以在两年之内从国小变成硕士，他说这是吴宝春条款，这个简直比哈利波特还厉害呢。我们也要跟各位来讨论了。请到的来宾那介绍给大家，第一位是民进党的国防外交委员会的委员罗志正。大家好，欢迎你。继续为各位介绍的是
前台中市政府的新闻局的局长，同时呢，他现在也在民进党的推荐之下参与新北市市议员的选举。卓冠廷，寇姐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谢谢。接下来请到的是资深媒体人邱明宇，大家好。好，欢迎政治评论非常优秀，大家非常喜欢的罗俊轩医师。寇姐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今天我们请到的国民党的代表呢，也是参与连任，你是在台北市士林北投。士林北投，好，张思刚，大家好，欢迎你。政治评论家温朗东，寇姐好，大家好。夏立言人还在隔离耶，在厦门隔离耶，结果被当成人质一样。更难堪的是，他夏立言到达他厦门的时候呢，中央电视台还专门做了一个政论节目，痛骂中国国民党投机分子。更令人觉得不可思议的是，台北市长候选人自称蒋家后代的蒋万安，他今天也因为中国这个曹新成形容的僵尸病毒的影响吗？讲话又反反复复。前几天呢，他在说的是陈时中，他说陈时中呢不要曲解夏立言，他带团到中国去是要协助台商跟台商的心意。那台北市也有双城论坛，就是要维持两岸间的交流对话。当时他还替夏立言讲话。没想到今天呢，他的近办发表声明说呢，夏立言在中国的行程要公开透明，要及时揭露，这样子颠三倒四的哈，蒋万安究竟发生了什么事呢？陈时中说他终于醒了，他是醒了吗？还是有其他的毛病呢？我们来看，我们帮各位整理了一下，蒋万安呢这一阵子以来对于中国对台湾的打压霸凌，两岸之间的存在的这个问题，他前拒后攻，前攻后拒，根本没有中心思想的铁证就是他自己讲的话。双城论坛的举办前提，就是中共不再绕台，对台湾释出善意。双城论坛都能够持续的举办，就很多民生经济的议题能够相互的交流，我想这个才是民众真正的期待。还好意思出来讲说花95万能够促进两岸之间的交流是浪费，也改变了我们的三观。其实不需要刻意曲解民间要协助台商台生的心意。其实台北市政府也一直在举办跟上海的双城论坛，我想也就是希望能够两岸之间维持一定的交流跟对话。也强烈建议夏副主席在这一次的出访应该要很明确的表达我们反对中共军演的态度和立场。这是蒋万安亲口说的呀，请教郎东，他为什么一开始力挺夏立言，然后今天近办发稿了，然后后来他自己也被堵麦讲了这个话，完全颠三倒四，前言不对后语，到底怎么回事？现在蒋万安新的铁三角幕僚里面最重要的角色就是朱立伦的人马陈国军嘛。那朱立伦呢是他先转向的，那为什么朱立伦要先转向呢？因为他发现说美国参众议员，然后包括说马基他来了之后，朱立伦完全没角色啊，美国根本就是把国民党晾在一边啊，不在乎他们这个想法。那对朱立伦来讲，他心心念念的就是想说到2024怎么样去选总统，他如果完全在这个时刻被美方放弃的话，那可以注定是说绝对不可能选得上。所以说呢，对朱立伦来说，他才发文说他也很欢迎美国参众议员来啊，还干嘛的？那就要去做缓颊。那蒋万安等于是跟着他一起去做一个法夹弯的这个转弯，从原本呢不想对美国这件事情表态，到跨到在夏立言这个事情的话，一样他也说这个事情确实呢好像是要去对这个表达。要希望蔡立言出访的时候表达反对共军军演态度立场跟捍卫主权。夏立言人在中国还在隔离，他怎么可能讲这种话？夏立言真的讲了就不用回来了啦。那所以说呢，其实蒋万安呢，他整个在操控上面的话是进退失据。他从一开始对双城论坛的态度是说要有前提要中国不要扰台，到后来的话一改再改，后来变成的是说呢，如果呢双城论坛一定要办，然后你不让他办的话就是抹红。所以看得出来是蒋万安，他整体来说是没有任何的自己的这个思想。那朱立伦的这个行为的话呢，今天周刊报道《金周刊》，他的报道这件事情是说，其实陆委会呢在4号那天就已经收到了国民党的这个通知，因为中共的这个军演第一天的这个时候，国民党就收到通知说请你们派人过来，
也就是说印证了我们之前的所谓的这个讨论，果然呢这个中国呢就是希望国民党呢来去帮他背书哦。然后结果呢这个一开始的这个时候，在晨报呢这个陆委会联系的时候，还说会见到汪洋啊、刘捷一啊等等的官员，后来呢朱立伦等人就改口说哦没有啦，这个只是访台商啊等等的行程，这个摆明了是骗。所以如果这个报道本身属实的话，可以看得出来说国民党他一开始以为中国的这种呢军演跟文攻武吓，台湾人会吓到，所以他觉得说好，那这个时候中国 叫我派人去，我就去，可以制造两岸和平的这样的一种假象，这样子的话台湾人民就很感谢国民党。结果台湾人民没有，不但没有被吓到，更为团结，而且去支持呢台美之间的这个关系的一个联系。所以在这个国民党整个这个布局泡汤之后，现在就发现说哇，他继续抱着中国大腿都会失去民意，不年底或是呢这个2024都不可能选上，所以接下来现在要转过来呢去肯定美方的作为了。但是问题是他呢变化也太大了吧，要请教了解蒋万安的，蒋万安的铁三角现在的人也变来变去的嘛，他的团队的变化无穷，所以他自己也就是今天东明天西，初一十五月亮不一样，早上晚上都不同耶，太令人吃惊了。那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刚才这个朗东是说因为陈国军朱立伦的人马进驻了蒋万安的办公室，原来他的铁三角是余振华教授啊，还有他办公室主任嘛哈，然后再加上他姐姐，那现在姐姐被赶走了然后办公室主任呢还在。那余振华也被踢走了，没有，都还在。对对对，那铁三角变好多角，到底发生什么事？你讲啊，你真心想法是什么啦？跟个傀儡一样，简直是丢蒋家人的脸。一切还是要先所谓蒋家人，一切还是要先从夏立言这个部分开始讲，因为他们是有联动的了哈。刚刚老弄有讲到说，今天哈这个周刊就是再爆料，它的重点是在说。等于说是朱立伦或是夏立言是说谎的，因为夏立言一开始出此行的时候呢，国民党不是大喇喇发了一个新闻稿，说不去北京，不见大官，好，甚至还讲说不会去讲政治的议题，好，他们就是只有找台商跟台生，好，来做这个会谈协商，去关心，好，关心这些台商的这个状况嘛。那结果今天周刊出来的重点在说，夏立言此行呢，他就得到了中共的批准之后，他第一时间打给了邱泰山，两个人是直接对话的哦。而且他在电话里面明确的跟邱泰山讲说，他此行就是要去见汪洋跟刘捷一，重点在这。那所以呢，邱泰山就还好言相劝说，立麦提这个时间点真的不宜，因为呢你会给这个两件事，他说现在你会给这个美国哈会有做文章的空间，因为美国这么挺台湾，那你到时候变成是说你怎么会台湾里面还有一群人要去跟中共示好？然后他认为说，这个是对美国，你这个对国际社会这么谴责中共的状况之下，你会让外界觉得台湾其实内部是不团结的。那再来，你会给这个，就是说他也好言相劝啦，你会内部你会被人家贴标签啦。那在好言相劝的状况之下，结果夏立言还是没有踩刹车，他还是打算就直接去，而且你一拿到中共的核准就马上去。好，所以我觉得重点在这了哈。那好，那代表说你夏立言根本就是说谎嘛，那你根本就是要去见汪洋跟刘捷一嘛，只是你现在还没出来。那我认为说在这个情况之下，他现在要不要见汪洋跟刘捷一变成是一个两难啊，而且这个代表说他真的完全说谎。因为坦白讲，如果说你没有要去见汪洋跟刘捷一，你就说你此行没有政治目的，那不好意思，还说要和缓两岸的关系，那坦白讲你去见台商或是见台生，那你目的要干嘛？这飞弹又不是台商台生发的，你跟台商讲说，你们不要发射飞弹。你跟台商讲说，我们现在不要去进农业跟这个进水果，是这样吗？这个我是说，这个夏立言的行动是非常的奇怪的啦，哈。所以我认为说，这个夏立言此行，今天周刊就直接打脸他，就代表说，你根本就是说谎，你此行就是有政治目的，你就是要我们像我们之前讲的，你去中国就是要跟中国说相。然后呢，你要让这个中国来对这些台商开绿灯，未来他们可以回台湾来做这个政治募款，或是说做投票的行为。好，那回过头来，你刚刚讲到说为什么这个蒋万安老是那个反反复复？对呀、啊，确实跟他的这个团队是有关系的，因为我们一开始跟民意的风向也有关吧，他发觉苗头不对吧，对不对啊？可是问题是他们也太摇摆了啊，太摇摆了，就。你根本就是没有你的这个一致性论述一致性嘛？你看当时双城论坛他为什么就是说，我觉得他的那个论述是正常人的反应嘛？对啊，你只要攻击绕台，你就不就是不要办嘛？这个是正常的，而且是议会决议的、啊。大家你到时候讲的时候，大家给你一片暗赞嘛？那说实在，当时他的团队就是余振煌、严邦俊。
这些人，好，这些人认为说你就是不要跟深蓝靠太近，你就是走中间主流的这个民意，好，这个是这样。就后来林益华进驻之后呢，哎，他马上就变了，哦，两岸也可以释出善意啊什么的。那时候你就可以发现林益华团队这些人就开始有一些深蓝的进驻嘛。我们说就什么好那个什么费鸿泰啦，什么赖世葆这些人，蔡正元啊也跑出来了，对对对对，就是有开始深蓝这些人，就千岁团，对他们就认为说你再不表态的话，你的这些蓝军的选票你会跑到白银这边去，所以他就把蒋万安的这个论调呢又改了，就把他拉回来，变成要靠向深蓝这个部分。就现在陈国军进来了，陈国军进来之后，就我了解了，他们铁三角现在正在角力当中。当然啦，现在余振华就几个边变成小角胶了，就余振华他现在就是等于说是还是在做政策正大教授哈，自比哈蒋万安的金普聪那一位哈，对对，因为这观众实在太不知道他是谁了。对，但是他们现在分工是说，就是变得与陈国军进去是很强势的，他就是一开始进来就先把这些发言人找来，就是意思就是说要听他的啦。那变成就是说，现在林益华改去做组织这一块了。那余振华他本来想表现嘛，就是金普聪那一位，结果现在他就是只能落得去做政策。那就我了解说，他们里面现在有矛盾啊，包括就是说像陈国军这些人叫你把政策交出来嘛，就余振华就说我政策还没好，就是意思就是有点不交啦。等于说他们现在内部三角都沙卡都啦，沙卡都在里面自己在那边角力啦、喔。好，那你说现在陈国军因为他是以前是朱系人马嘛，那你对蒋万安来讲，他无法像侯友宜或是卢秀燕直接去批判朱立伦嘛，他没办法直接骂他嘛，所以他就变成你就是只能在发言里面就只能绕个弯啊，叫夏立言啊，你要赶快硬起来啊什么什么的。那当然陈国军就是他在他的主导之下，你蒋万安他不可能去直接批判这个朱立伦啊，这是事实嘛？但是他还是要有一点，就是对夏立言喊话啦，哈。那为了他的选票。